在哪看？微博会分享吗？微博，你也不知道在哪看。来，让我选个腾讯视频，找找这个平台在哪。一边看手机在那，是的呀，可以很丑。你们应该可以就打开刚那个腾讯，就开始。嗨，嗨，他们能听到我们说话吗？离得好远啊！能听到我们说话吗？能，菲菲，嗨嗨，你好啊，你好。啊，听得到。你们在哪看的直播？可以告诉我吗？哦，来了来了。世间自己吗？扫一扫，你们可以都坐下吗？都坐下，坐坐下，都坐下坐下。腾讯，嘿嘿，来来了，嘿嘿嘿，啊、哦，找到了找到了。一看你就是老鼠。我说跟大家聊聊天，找找。啊，行行，我来空会儿场。大家都吃饭了吗？还有半个小时就要追剧了，大家记得一会儿不要看直播了，去追剧吧。哎，可以可以一边追剧一边看直播吧，应该有这种软件。大家好大家好，你快跟大家说两句。唐老师今天在忙什么呢？最近在拍戏啊。哦，拍戏。跟你一样。嗯。你跟谁啊？我跟一个男的。是我。你跟谁？我跟一个女的。我跟一个女的。咱们就短暂的结束了。好，那个我们有没有，哎，不是应该有人问我们吗？我难道我这个没有看剧、啊、我来我来我来。这个两个人有没有看剧啊？当然啊、哦，没看、嗯，没看，不太敢看。哦，为什么？因为那时候刚隔离完，脸很胖，然后不太敢打开。你是觉得戏中的自己不够完美是吗？是的。可我觉得你挺完美的，你为什么要靠后呢？哎呦，给你呀、啊！哎，人家还问了那个。有没有收到身边人的反馈，觉得这个戏怎么样？你先说吧。我先说，我周围的人都在看，觉得太齁了。嗯。然后晚上都不想吃甜点了。嗯、你呢？你别一直喝水，你是紧张吗？我周围人都在看，然后都变成唐老师的粉丝了。哎，这么巧，我周围的人都成为了邢老师的粉丝。啊、哦，我怎么这么丑啊？哪儿丑啊？还好呀。要得糖尿病了，太甜了。我的天啊，为什么青上身？是你有个大刺毛好吗？还是有个主持人来好吗？弹幕互动，他要弹幕互动回应一下直播。要我们自己主持吗？我们这太露骨了，这个看这个流程、啊、我们两个房间没有别人，只有我们两个人啊、嗯。我们在家过日子，给你们直播。对对，这是我们的餐桌。对，你们想听些什么或者什么问题，你就打出来吧。我们俩吃饭了吗？你吃饭了吗？我没吃。我还没给你做，对吧？对。这个流程啊，哎呀。有没有主持人、啊？快点来，那我来。那邢老师、唐老师呢？我们可以简单介绍一下各自的这个角色吗？还有自己对角色的这个理解。唐老师这个角色呢，就是在我心里是最完美的，然后他是一个怎么说呢，伸张正义的一个这么男人，然后很完美，特别完美，对，只有完美，没有别词了。那邢老师这个角色呢，就是善良勇敢有正义感，是非常好的女生，跟邢老师本人是很像的。好的，最主要是有爱心，喜欢上一人，还喜欢你，胜过我吧。你是第一名。那今天剧也有放出两只花絮，不知道两位老师有没有看到？你是说那个接吻，大家都是什么橘子精、柠檬精的那个吗？对，因为现在网友蛮喜欢这两只花絮的，然后也可以让两位老师现场看一下。表演？我还以为要表演一下呢。不，咱们看不重要，你们都看了吗？咱们一起看。我脸好烫啊！当时是怎么做到的？这是花絮吗？这是花絮啊！
我们组的花絮这么专业啊，都剪辑好了。这好像是，这好像是剪的片段，结果打开错了。是的，我怎么记得前面是几个吻？这个吧。也看过了，我还没看。他们说他们看过。你拿着，我没有脸看，没脸看，害羞害羞。小确幸的吻戏是我拍过最放得开的吻戏，走啊！是我拍的最放得开的吻戏。那是我拍的最放不开的。说真的，跟你拍了吻戏，拍了吻戏之后，现在跟任何人拍吻戏都没有感觉。邢老师，未来的男演员们，对不起了，那这辈子就是我的了。还有一只，还有一个，还有一只。哎，好像我看的是这个。哎，对，是这个，我觉得是这个。你这手太短了。咱们在花絮里都比正常秀，咱们在花絮里都比正常秀。哎，你看咱们的手机上有个月亮，像那个月亮，像不像戏里那个？对对对，是吧？给他看，给大家看一下。对，不然他看见我看不见。他有会员，你有吗？人说我俩在一起，月亮大月亮。人说我俩在一起，现实生活中吗？啊，那得问问秦老师，现实生活中喜欢什么样的男人？就唐老师这样的吧。这是真心的吗？那我来现场征个婚好不好？那我来现场征个婚吧。你征吧，我今天要给自己征一个婚，我还专门写了这个。你不要看第一条啊！不等，我先审阅一下。我先审阅一下。年薪不稳定，这个你没有。本人上得了厅堂，当得了厨娘，演得了戏剧，打得了流氓。年薪不稳定，要看。00后啊，就是要看工作忙不忙。要求五不要太高。你不够高，我还不够高。我说的是那个太矮，两米以上的。太高不要，太矮不要，嗯、太胖不要，嗯、太秃，太秃，你不秃。有肌肉不要。哎呀，他嘴上说的都是我，其实看一下、嗯。这些唐老师都没有。其实大家在戏里看他很高，嗯、其实他在我心里也就1.75米，就是我的完美男友。嗯，你说这话，你自己都不行。还行。那有符合这五个条件的，就踊跃报名吧。就是那个邮箱发一发、嗯，微博下面的邮箱发一发。快、嗯、干嘛了？用我 Q 了。两人看看弹幕上网友的互动，回应一下直播。完了，已经花絮都看完了。这么跳的吗？哦，我们刚看完花絮，我们两个聊一聊吧。他们一直在说在一起，大家换一个词儿吧。那就在一起吧。我们不是已经在一起了吗？都放到电视上给你们看了。那就现在在一起吧。哎，逼我给你表演一个。那我们之前有征集一些粉丝的问题，然后现在两位老师辛苦帮我们来回答一下。好的。
问医生剧里最喜欢的场景是什么？场景还是戏啊？剧里最长最喜欢的场景，戏，不然是美术吗？不然是装修吗？也可以啊。最喜欢的一场是戏，是你在医院门口送我去支援灾区。因为那场戏，当然说你演得好，说你夸你帅。不是因为邢老师演得好，带的我也一样好。你知道我最喜欢哪场戏吗？你说。还没播呢，是你跟我求婚那一场。你知道我有的时候说是戏带人呐、就是因为你演得太好了，就是你已经打动我了。那场戏是因为人说，演戏的时候要100%的时候你要控制40%，表达60%，那个时候是观众看着最舒服的。然后你呢，给我的戏已经到200%了，我表达出60%来。谢谢你唐老师。你讲的这些专业术语我都不太懂。我就是不重要，真情实感，看着你就只能那样。好，下一个问医生，温少卿怎么区分和从容的年少？温少卿怎么区分和从容是年少友情还是爱情？这个属于一眼定情，就是他看到从容那一刻就觉得从容是他这辈子的女孩，根本不存在友情。友情是像情侣，是我在小的时候我保护了你。对啊，就是因为你做那些事，然后一辈子就认定你了。唐老师你好帅，现在看好帅。你能不能别这么别这样。下一个你说。哎，戏里我撩你，戏外你撩我是吧？没有了，看看这个。那我来问啊，嗯，问从大律师，嗯，从容是什么时候喜欢上温少卿的？你想想，如果我的生活中，我本人的生活中，有一个你这种长相的男孩，天天在撩我，我又是单身，你也是单身，问题是你还有两套房子在深圳。哇。我还是个主任。对，主要是对眼了。就缘分来了也挡不住。是，所以邢老师择偶标准是唐晓天。下一个。打不开。商业互吹邢菲姐姐好漂亮，大地好帅。下一个，问从律师啊，请互相说出对方的三个优点，指剧里面的角色。真诚一点，说真诚一点。勇敢。谁呀？从容啊。啊，还有呢？对自己的想要的专业很执着。嗯。喜欢被温少卿撩。嗯，不喜欢。好，我说，唐老师，首先，有一场戏是他在食堂吃饭，然后没吃完呢，就跑回去，就上班了嘛，就进手术室了嘛。首先他一个责任心，再就是他的人格魅力，有刺客，穿帮了。一是责任心，二是人格魅力，三，就真的是长相。你想想，一个男孩这么追我，还长得这么帅，条件又这么好，是不是？那征婚条件算什么？我就要唐老师本人。那个，大家把份子钱随一下吧，抓点紧了，咱们就跟着剧情走，好不好？好好，现实也跟着剧情走。好好，两个人开播送葱，问最后葱怎么处理？对，为什么你送的葱？你怎么处理的？先问你。给我妈做菜了。你知道我怎么吃吗？你怎么吃？我蘸酱吃，我就酱吃。豆瓣酱啊，不要聊美食，不要，这不是一个美食频道。好，现在给大家一个豆瓣酱链接。好，下一个，洞房那场戏拍了几条过的？洞房哪场戏啊？还没播呢吧？对啊，他们怎么知道的？不是，谁们怎么知道的？你的问题是，是。那些人给的，不是粉丝给的。我不是粉丝给的。
我还以为大家问出来。那你回答一下。那场戏的尺度很大。所以就因为邢老师害羞。一条过了。因为拍了好多条。跟唐老师拍吻戏。有多条。跟唐老师拍吻戏就是怎么说呢，就是。顺顺紧张啊！我以前就是特别害羞，但是自从跟唐老师拍完之后，我觉得，演员是要豁出去一部分的。你豁出去什么？把命豁出去吧。是的，是的，我那么害羞，你呢？我。我就。比如说身高。嗯。身高，来报身高，我去，快点报身高，我就不信了，我看弹幕都在吐槽身高。1.88米。1.88米。1.62米。你不1.68米吗？我诚实一点。啊，诚实一点。百度写1.68米。我百度写1.88米。1.62米。行。我百度写多少？1.64米。马上说2公分。怎么还有人说1.91米呀？这个人肯定很熟知。太远了，根本看不清楚。比如说1.92米吧，肯定是嫉妒你的人，暗恋我的人。不行，超过1.9米太高，邢老师就不要了。我要，只要是你，我都要。你们是在报数吗？1.91米、1.92米、1.93米、1.94米、1.9米，在报数是吧？好，该哪一趴了？那我们现在是互动时间，然后现在小确幸的粉丝们有什么问题想问两个老师的，可以在我们下方评论区打出来。嗯。看这个吧，看这个吧。那你多穿点。印象最深的，过去了。邢老师拍的也心情紧张吗？喝的什么呀？我喝的什么茶？那你不会晚上失眠吗？我不喝茶也失眠，因为都想着你。你是不是要叫你找我，我跟你聊天，好吗？好。大地唱歌呗，会有第三次合作吗？如果小确幸播的好的话，肯定是会有第二部的，对不对？对。你们想看什么年代？你说。哎，我怎么这么丑？我可以当个古代的郎中，你呢？我当个古代的那个。一纸宋诗。律师叫什么？在古代。宋诗啊。啊，宋诗。哎，周星驰。不要聊周星驰了，快看问题。对不起。腊八节吃腊八粥。现实生活中两个人的密切程序，我们两个密切程序是什么程序？程度。程度。我们两个只有你们想不到的，没有我们做不到的。无话不谈，什么都聊。是的。嗯。想听唐老师八卦吗？快发红包，刷火箭，这有送礼物环节吗？可以送礼物吗？刷火箭。你疯了。10个火箭，一个唐老师的八卦。还9卦呢。哎，这能送礼物？不要自己送自己好吗？什么也觉得是，快快八卦。他们说电视剧里的微信是真的吗？当是的，是的。你们去加吧。是的。在哪里？我们都在横店。我们在家里。横店的家里。对，其实我们两个底下都穿着睡裤的，只上了换衣。他们为什么一直叫我多吃饭？因为你瘦了。是吗？你的脸比我还小。不可能。你走开，你别闭，你快走。好像确实比你小点。干什么了？下面要连线李川。他跟我们连还是我们跟他连？跟他连。马上温让就来了，大家期待一下温让。我要调一下这个手机，我得。你们想视频还是想来语音？哎呦！哎呦！哎呀！哎呀！哎哎！直播事故。好了。不会摁到关机键上去吧？这样怎么样？可以吗？可以。还能拍到你吗？
可以。可以吗？变形了，直播事故。啊，好。可以吗？可以吧。哎，你们知道什么叫腊八蒜吗？我问了周围好多人都不知道。你知道什么是腊八蒜？就是一个蒜。没错。腊八蒜嘛，用醋泡的蒜。嗯。他们都说不知道。你这话题好尴尬呀、啊。是吗？你是不是在家里给我泡腊八蒜？没错。羡慕死你们。就不给你们吃。手机怎么突然暗掉了？不是，是它这个电量好像是出问题了。我耳朵都红了吗？哎呦！温让，给大家看一下。果然在一起直播，拉我过来作甚？你在干嘛呀？你也在直播？你也在直播啊？那你让你那边看到我们。其实语音直播的，就是听语音的朋友打个招呼吧，他们看不到画面。大家好。怎么调亮？我来。大家好。哎呀，没有画面，你就不用把脸凑过来，好吗？什么？你怎么脸那么红啊？你在家干嘛呀？你喝多了。你是又失恋了？不是那个剧里边你失恋了吗？哦，他在励志直播呢。啊？有人说送礼物了，要八卦，要真火箭，你这表情包算啥呀？他给我打 emoji。你看这个。嗨。请问你们在吃得开心吗？在房间等你。对，你什么时候来？你俩别聊了，我们直播了。啊，那你这不连线了吗？嗨。是直播连线吗？你自己看不到吗？要干什么？哦，我看到了。嗯，温让跟大家打个招呼呀。跟大家打个招呼。Hello， 我是温让。你是让一让。我是哎，为什么不叫？为什么不叫人？大侄子，为什么不叫人？叫什么人啊？咱俩不都是各论各的吗？你叫我哥，我叫你叔。你这媳妇儿为什么不叫人？给你放这儿好不好？哎，点三根香。咋一点都不尊敬？点三根香。你们才干什么？我怎么耳朵都红？嗯，我怎么耳朵都红了？啊，你可能是冻的。可能是害羞。嗯，可能凑一个。你们才干什么？我们还理他吗？我要代表网友问你个问题，你们有没有听我说话？是的，是的。就让这个、oh. 就让这个神经病在这动着吧。我们聊我们的，不要理他。我们故意的。嗯，有什么要聊的？什么时候吻戏啊？你们哪一集接吻啊？我们哪一集没接吻？天哪，你有没有会员啊？有会员就早就看到接吻了，好吧？没看。没有。怎么能今天晚上十二集还没有？没有。你看没看啊？那我看的花絮都是假的吗？只是发了花絮。暴露当然，那我竟然没有看戏。但我有会员。那你为什么不送我一个会员呢？我一会儿给你发过去。要不然你们的视频直播就唐晓天随机抽十位粉丝送出一个月的腾讯视频的会员怎么样？大家觉得好的话就刷一，来刷起来。他好有神经病啊，他好有精力。笑，你维持点那个叔侄形象好不好？点赞，为就是，你看连我这边音直播的人都在刷一了，真的在刷一啊？嗯，要不你送吧？你知道这是为什么刷一吗？让一让一，因为没有 VIP， 你送吧，对吧？行，我送。唐晓天老师并在本次直播当中送出十位粉丝一个月的。腾讯视频的 VIP， 那邢老师送几个？邢老师附赠十张。我们家是他管钱，我没钱，你跟他要吧。我们家是他挣钱，我管钱。是的。那你先把钱给我。我给你。他们把狗骗进来啥？
位粉丝朋友们，他们两个是坏人，他们把狗骗进来杀，他们家让一让不在，就让让让来。哎，世界终于安静了。是的，终于回归二人世界了。哦，不用刷了，他看不见了。现在干什么？粉丝们都在说好心疼忠贞，觉得忠贞每天都在被青葱 CP 虐。嗯，有吗？姐姐打电话给他问一下。来，希望他姐姐给我点面子。天哪，天哪，还有四分钟就更新了。他叫什么来着？他微信叫什么？傅伟伦。傅伟伦。这段能掐了吗？啊，有的，有的。他能接吗？不知道，你等一下，那个你还不知道接的是谁。哦。嗨，哎呦。熊二啊，哎，你为什么是蓝色的头发？啊？你怎么变丑了呀？啊？你怎么这么丑啊？现在？我觉得挺好的。哎，你为什么是蓝色头发？啊，这个戏就是蓝色的头发，这个角色。是摇滚？准备中不是绿色的呀？是摇滚吗？啊？是摇滚吗？我想想，绿色来着，他们定的。这么多人，给大家打个招呼吧。嗨，大家好，我是饰演。不要官方的，要正常的。啊，大家好，我是忠贞。嘿嘿。大家好，我是忠贞表姐。姐不？表姐。表姐。啊，我说真的很像熊二吗？有弹幕说你是配音，说不是配音的锅。嗯。你解释一下吧，你就是大舌头。哦、是我自己的原声，是我自己的原声。我们这个戏都是原声。你就是大舌头。啊，还好。不是，有那么像熊二吗？我说话。熊大，光头强，光头强又来砍树了。熊大，没有吧，天哥，光头强又来砍树了。有人说你真可爱，啊，是吗？没有我姐可爱。啊，好会聊天，还是让燕可爱一点。火箭，谁呀？烟花。因为你一来，有一个人刷了火箭，可能是因为你来的缘故。哦，谢谢。我帮你记一下那个名，等一下你要记住那个。好了，八卦，你们要听八卦，你们要听什么八卦？你们说听什么八卦？我给你报一个。报吧。哎，他们要听什么？你讲一个嘛，你讲个八卦，我都爱听。你们爱听什么？什么八卦？我给你选一个。唐老师的八卦，唐老师什么八卦？天哥的八卦吗？我去，剧组的，大地理想型。你扒吧。不是我吗？那你表示啊，你说你。你说。你说就是你啊。你说。我自曝八卦，我的理想型就是邢老师。真诚一点。我在戏里还不够真诚。就是虽然我是理想型，但是你还是要说一下标准，条件。哦，天哪，尴尬了。有啊，这不是在旁边呢吗？要剧组八卦，剧组蘑菇啊，姐姐。剧组的八卦就是有一个女孩来给唐儿探班，但是还带了一个男人。最近的，他还发朋友圈了。我想想，你说的是谁？是不是岁数还挺大？对，是个姐姐。哎，哎，洗好，不要说了，不要说了。你说的是我爸妈吗？是的。真好，八卦。这次带爸妈来，每天中午饭、晚上饭都是爸妈解决。是的，就是八卦有了，我都报了两个八卦了。本来等邢老师爸妈来就见一下，搓个麻将是吧？他前两天在微信上跟我说要过年搓麻将，因为我们都要跨年了。因为我们拍戏比较忙，父母来这边就是为了多看看我们。就是为了见一下双方的父母，然后定一下后面的事情。这一点就是一点惊喜都不留的吗？全部爆出去。
他还在、啊、摔到钟针了吗？你还在啊？钟针？哦，你还在啊？我挂了，挂了。啊！弟弟太惨了。太惨了。见双方父母，是的呀。那我们刚刚也跟李川还有傅伟伦，连线过了。那之前我们也就是情同 CP 也互相谈了对跟彼此合作的感受。那我们现在能不能再谈一下跟李川还有傅伟伦两位老师合作的感受呢？就是刚才啊，就非常欢乐，就是李川老师是一个主持人是吧？现在是演员，现在是演员，之前是主持人、厨师，就是他嘴里面有好多姥姥的发蝴蝶，就是段子，对，但是不是发蝴蝶，是蓝蝴蝶蓝啊，蝴蝶蓝，姥姥的奶奶的蝴蝶蓝，反正就是现场非常欢乐，是他们带，然后还有忠贞这个，至于忠贞就是刚才那个态度，我刚才聊着把他忘了，晚班拍。是的，透明人。突然就结束了。啊！突然就结束了这个话题。你嘿嘿，我就。程程说程程。周程程。嗯。程程就是他剧里演的那样很可爱的一个女孩，大大咧咧的。接吻到脖子了。什么接吻到？有一场戏不是接吻，从嘴闻到耳朵。那你往后看还有更那个。闻到耳朵，再闻到脖子，妈呀！其实我们的吻戏有剪掉很多，是不是？嗯，听说是。嗯。所以现在看到的已经是搂着放。其实原剧我们每天啃在一起，嘴都不分开。哦，尺度有点大了。你想给大家点那个，你想什么呢？让他们去看剧看。好想看，不要吧，寄刀片儿，读弹幕，太快了，从头到脚。大地别害羞。今天的花絮不是说了吗？导演就说了，温少卿，别害羞。我真的有事。我第一次跟男演员直播，你也是第一次跟女演员直播吗？是。怪不得我们两个。我之前都是自己好像。我也是。要么你先直播五分钟，然后再换我来。给大家变个魔术，大家应该看到我刚刚出去的空杯子，然后现在进来的时候是满了。该哪一趴了？那我们现在来，两位老师一起玩一个游戏吧，叫你比划我猜，也是考验两位的默契程度。你比划我猜好吗？当然，这些猜的词语里也是这周的重要剧情。就你举就好了，然后我这样看你，我不看那个。行。好了，举吧。不是，得让粉丝看见。得让手机里看到。那怎么办呢？我先捂上。他捂上。但是你得看我的动作呀，不然我比划什么？他们把它扣上去。行。大家看清楚了哈。好，我想问你是剧里的事情吗？对啊。啊。都是。属于剧里的总和。你画我猜，不是你说我猜。我画。这是什么？苹果。那这是什么？半。啊，这样什么？两个月亮。A B。C D。C。啊。C 跟后边连什么呢 ？D。
就你最近常常听到的是我们是 CP 啊 CP， 然后你送过我什么？轻松 CP，好像是复数出来CD 给你一张过去的 CD。 哎，王思龙，你直接告诉他得了呗。下一题，下一个我看。哎，你来嗯，好好好，行吧。嗯嗯，见了我怎么，你直接告诉我们。手机不是电话啊，那个啊啊啊啊，直播啊哈啊，你们看啊啊，那个啥那个啊，当嗯啊，李川，然后呢，傅伟伦，温真，温让，好，对对对，毫无默契。嗯，下一个，下一个，真好玩。这个太难了吧？这个不难，那就看你怎么演了。好了，这个演出来大家，你也没看，你告诉我几个字先。四个，基本上是，嗯，你倒地了以后，嗯，为了救你，我就得，明白了吗？你要吻我？对，就你。你因为倒地了，然后得实施一些人工呼吸。对，嗯，应该演出来。演了。好，下一题。嗯，下一题啊。啊，下一题。下一题我。嗯。你。跟他说话，我吃醋啊！哦，最会的就是这个，有经验。抓鸭子，你会玩抓鸭子吗？抓几只？抓三只。抓了吗？抓着了。呱。嘎。嘎。怎么是呱？嘎。呱是什么？嘎！你先告诉我呱是什么？抓鸭子。抓几只？抓十只。抓着了。呱。嘎。哎呀！呱不是青蛙吗？什么鬼？下一个。下一个我。啊，你。就是人家说，世界上每三个人中就有一个单身狗。哎呀，嗯，我们不是啊，我们不是，那 你们都是。下一个，好了。哦，相同的剧情，忠贞。是的，是的，是的。嗯，到我了。嗯，有人让我俩唱情歌。变。啊，这得借助道具啊。这不道具吗？嗯。你说的对。我给他指出了道具。来，这是一场戏。荷塘，换第一个字儿，换一个，啊，长汤，嗯，嗯，好敷衍的游戏，不然你们出个问题吧，你唱首歌吧。你都没在大众面前唱过歌。我刚不唱了，给你一张过去的 CD。换一首，换那个《小确幸》里面的歌。你起个头吧。
我？嗯。我起头你就跑了。嗯。你唱成什么样我都爱听，期待。小确幸。嗯。从容。温柔清。你俩不容易，相隔千万里，相聚。笑死我了，笑死我了！笑死我了！那首歌确实有“从容”两个字。那也得有温少卿吧？没有温少卿，不然歌词就写的不太对。没有温少卿，他写那个“从容”是不是我的名字？从容不迫。对，我给你起个调，从容。温少卿，他俩不容易，相隔千万里。小妹，好了，你可以了啊。那你说句天津话，姐姐，干嘛呢？他带我回家的时候，我都学了。从容，这是普通话吧？我喜欢你。太土了。我爱你。太土了。你吃了吗？不吃炒酸奶吗？嗯，那我们这周的剧集呢也已经更新上线了。他突然就说话。是的，大家可以发送弹幕，过一会儿呢我们的两位老师也会跟大家一起同步追剧，可以点开今晚剧情的名场面，稍后我们会念出弹幕并进行回应。完了，我们可以说啊，互动，不是一起看剧吗？啊，大家一起看呗。什么也不行，你看这14000人就是来看咱俩的，但是现在戏都更新了，他们都不去追剧看咱俩，就证明他们都想看咱们两个，咱们俩不能让他们失望。咱俩得比戏里好看。是的，咱俩干点什么呢？你说吧，我什么都配合。你唱首歌听吧。从容。温少卿。为什么？快点，唱首歌听吧。我们，哎，算了，别放了，放了也不会唱。你有看戏吗？这不是第一趴的问题吗？不是，我就问你有看戏吗？我看了一些，精彩。你没有在腾讯追，对不对？还没开始。哦，我还想让你。我想攒到想问你弹幕的一些剧情。那你说这个我可能看到了。有人说你法令纹很重哎。在现在吗？此刻吗？戏里。哦。那个、就像我的痘很明显一样，大家都多多少少，因为拍戏都会很累嘛，再加上唐老师的脸很小，然后你再夸，真的脸小，所以你看像我这种脸胖的，就是胖人为什么显年轻啊？为什么？因为丰满，因为撑不起来。我也不是说你老啊，我也不老，我才29。不要报年，报年纪。啊，我19。现实认识多久？就是小时光认识的吧？是吧？小时光。嗯。应该认识3。他跟小时光好像换了一个人一样，他现在特别好，进步特别多。小时光时候怎么的呢？小时光那会儿对演戏好像还没有那么的。这么的熟练，那你不觉得我把渣男演得很好吗？是演的吗？不是在你本人的性格上收敛一点吗？但是这个渣男被我收了，他就不渣。渣男是因为没有遇到对的人。好会聊天啊！我天，戴笠好帅啊！两位，我看不见，确实帅多了。让一让，什么？你是不是？妈呀，我看这那太满了。我的天哪！啊，确实，是啊，耳朵好红。你耳背，你为什么我耳朵也好？大地读一读，大地不认字。读什么呀？读一读那个。
你挑个问题答我，你不能光看。我看不见。我给你打开。太远了。我怎么？大？什么？看一下。给对双方的印象，对双方的印象。邢老师很完美啊，从我认识他那一刻起，他就是一个对待工作非常认真努力的人，现实生活中也是。他在那个你好官方哦，工作的道路上给了我很多帮助。你太官方了。没有，我说的是实话。是啊，大家不知道的。那就是八卦了。想听邢老师的八卦吗？100个火箭买一个八卦，没有吧？好多怪我。我也没说是那种八卦。说说见父母的事儿，就不能告诉你。这个等后续吧，大家。我的脸好红啊！拍吻戏感觉怎么样？害羞啊！其实是导演了。导演。大地觉得。大地觉得自己本人和温少卿最像的地方在哪里？最不像的是什么地方？温少卿就是我演的，那肯定全部都一样。不不不，我来说这问题。其实我们在筹备的时候选了很多人，就是我跟导演也有在聊天说选了很多人，但是选来选去，唐老师是最符合这个角色的，包括先不说外形气质。再加上他穿上西装，还有医生的样子有多帅，他的本人的本质跟这个角色是最像的。嗯，我是说真的，其他的不行。不行。我知道，官方可以吗？这个官方好，还加了一点感情在里面。其实戏在播的时候，不是有很多人说咱俩那个吗？就是。像什么的？不太像父亲。啊。不太像什么？人活的心要大一点。但我觉得，你就是温少卿。你就是从。啊？什么？你俩在像，你俩夫妻像，医生救命，救不了思想。他是在说鲁迅周树人吗？接吻脖子疼吗？接吻脖子疼吗？接吻脖子不疼，我跟唐老师接吻，我的颈椎他肯定不疼，那样是治颈椎的。唐老师脖子疼不疼？我也不疼，我挺长的这脖子。长颈鹿。我发现很多那个吻戏的时候，就看我那个脖子呜，然后我是呜，你快看一看，你快回答一下。距离微信名什么意思？非不思他。你啊，对，你给大家解释一下，你家那个 WiFi 是什么意思？你记得吗？记得。因为我看很多人说是看了从容是我老婆好的，你们知道他家那个 WiFi 是什么意思吗？非不思他就是并非不想他的意思，就是很想他的意思。对，那个 WiFi 很思念他。那个 WiFi 码在戏里没有显示。对，你们可以用九宫格去把它打出来。有一些人是看了某一些平台的视频才知道那是什么意思。嗯，但是我口红太红了，我根本就没有擦。难道刚才我们碰了一下被他发现了？看这儿吧，真的看不到这儿。戴迪，看会私信，你快说会话呀。非不思他的意思是，并非不想他，就是很想他，就是很思念他的意思。累不累啊？累不累啊？土味情话。土吧。
你们知道我为什么站起来之后到唐老师的胸口吗？你这不是昨天我都看到了，你指挥了一个吗？是指挥这一个吗？是因为你爱。有空看剧啊，剧我们来看个剧。哎，我们现在是应该跟大家一起看剧了吗？大家看看剧，这是第几集啊？我们看最新的好不好？今天不应该十三集吗？最新的是十三集，你是个假的吧？你看十四集了都。上官老师，下一个代理。怎么又有上官老师？扫兴了，扫兴。请进。上官老师。怎么又？昨天晚上没睡。怎么回事？因为这两集全是上官老师。因为后半部分上官老师就出现了，然后属于也是一个，我的老师。小插曲儿。特别哪有？上官老师挺帅的。是啊，唱歌嘛。但是没有你完美。我们两个都想了想，万一实习汇报不能延期，我还准备了一个 plan B。我跟邢晶晶商量过了， plan... 我把他的，你们知道吗？我们在戏里都是原声，所以我特别特别就是喜欢这些材料，按照自己的原声。哦，你呢？你喜欢自己的原声吗？喜欢。嗯，所以有些时候整部戏我都会想说自己配音，虽然一部戏配音要用一周左右的时间，很费劲，但还是原声听着更舒服，原声效果好。他的意思整理成 PPT， 如果汇报不能延期，我们就视频连线，我会在现场协助他，这样可以吗？想的倒是挺周到，那你自己准备了吗？那正好，是官作为，心肺疾病所引起呼吸困难的患者才是半出国位，不是中风国位吗？还是休克患者的中风国位？休克患者不是确诊氧的位吗？椎管内麻醉跟脊髓前穿刺的患者是什么国位？都是这些内脏，这嘴记得清楚，现在出圈来得及吗？不行，我们还是不要看剧好不好？看大家，因为大家看我们俩看剧会那个。大家可能也在旁边一起看剧。对，主要是想让看一下弹幕吧。作为医学生看了这段好爽啊。其实我觉得我们这个戏就好在大家可以在我们这个戏里找到共鸣。嗯，我们这个很真实。对对，导演一直秉承着真实的。嗯，所以大家在弹幕上都是在讨论剧情，就特别好。我还在聊见父母的事儿。这位网友你家是不是卡了？是不是有延迟？延迟了半个小时将近。给编剧加鸡腿，关键是太甜了。这部戏从编剧到导演到我们演员啊，所有的工作人员都真的付出了自己所有的努力。谢谢大家喜欢。你这有点像结束语。是吗？你是不是困了？唐老师说他明天早上6点要化妆，然后我7点。我还能坚持。那我们继续吧。咱们就直接带妆就去，头套一摘，就是拍。就拍。难忘今宵来一首。预备起。难忘今宵，难忘今宵，从容天。太多了，结束了，还没有，还有5分钟。哦，怎么这么快，一个小时啊？有人说：“菲菲，你别喝了。”我像别喝了，这是白酒来了。太紧张了，白酒，注意休息，少熬夜。你知道现在白酒英文名更名了吗？你快点，时间不多了。有人让你空降一下粉丝群。哦，一会儿我就去。
人说真是，现在在这儿，有人说真是难听。没事儿，说的是实话。只要我们在一起，有什么困难是打不过的呢？说的是实话。再给大家难听一首。啊，有人说说的是我，不是你。不可能，我都没看到这个。有没有人能在那里边选一些大家说的话给我们？什么时候上综艺？在横店一个剧吗？不在一个剧。不在一个剧。嗯，但我们经常就是因为横店三条街嘛，走着走着就碰到了。其实都是我刻意走过来的，不然哪有那么多走着走着就碰到了？因为腿太长了。什么是秃了秃了？他在说谁秃了？到底不是说你，他说你吗？也不是说我。那谁秃了？你看谁就秃了？是你吗？你们要平安，也祝你平安。祝你平安，哦，祝你平安。让那快乐围绕在你身边。神经病啊！不是你起，你看你一张嘴我就知道你要唱。哎，好快啊，眼睛。聊一会儿吧。啊。有点懵了，所以说做主播有多困难，太辛苦。我看有一些主播卖东西，一卖就是一晚上，就是我一般起夜上洗手间嘛，三四点了还在卖，太厉害了。所以买了多少？我没买过。那你看，光看不买。我钱不是你管的吗？所以说你接受的那些快递都是我买的。是的，清空购物车。嗯，送你一辆车。什么车？购物车。哎呀妈呀！第二次合作什么感觉？我刚也回答问题了，你是去到平行世界了吗？就回答不够好。嗯，第二次合作就是说真的，我觉得你下功夫了，真的是在用心诠释这个角色。可能是你吧。不是你就不用写了。什么鬼？对，狗狗为什么叫让一让？狗狗为什么叫让一让？你不知道？人问你吧。啊？问你狗狗为什么叫让一让？让一让。哎，别紧张，别喝水了。狗狗为什么叫让一让？我想想，我忘了。过去一年了，为什么？哎，有人问了，你看啊，他说邢老师演技进步了，让一让呢？嗯，让一让，应该就是让一让吧？对，嗯，就是让他应该跟温让有关系吧？哦，对，我想起来了，对对对对对对，就是因为我在戏里边有一趟回家看奶奶，奶奶说。我还不知道你为什么把狗叫让一让，其实就是占温让的便宜。大名让一让，开心五连拍。来，开心的五连拍，我让他们截图，截图到时候发到小确幸的超话哦。来吧，一二三一。啊，没了吗？对啊，一啊。一就是这个。嗯。二。二呢？三。哎。四。四是什么？四。啊。五。
我知道。啊看唐老师本人也很会，只会五，主要是你先卖了前四步。你说看咱们直播的孩子都多大呀？你们都多大了？看一下咱们这个戏是什么年龄段在看？他们不会告诉你他多大的。他们又看不到脸。你们都多呀？多大呀？21、26、八、20、27，都是同龄人啊。19、16、10、20。16、30，是。在上学的朋友们还是要好好学习啊，上班的也不要太累。80后啊，这还有40的姐姐。8:30了，大家应该安心追剧了。嗯，希望这周更新的剧大家会喜欢。嗯，也希望未来播出的剧大家也会。一如既往的，这周两个人就开始走上正轨了。嗯然后会有很多不一样的、不一样的喜欢看的，我就不说了，大家自己去看吧。嗯，后面更好看了。嗯，好吗？从容跟大家说再见。再见，大家。拜。在右上角。